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维修一个手电筒。这个电筒的话不亮了，应该是电池不行了。等下我们看一下能不能给它改装一下。这个是 LED 灯，然后里面那个电池应该是蓄电起来的，这是那种干电瓶那种小的，它的电压应该是4伏左右。等一下我们来改装，让用一个18650电池的，让它更耐用，就说亮的时间更长，续航能力。现在我们就把它拆开，看一下里面是什么样的，那个线怎么接。我已经拆开了，它采用的是这一种电池。等一下我们看一下它能放多少节18650电池。像这个位置的话，估计应该是可以放2节18650电池。我们把这个拆了，这个已经漏液了，里面的液漏出来了。就是这个电池不耐用，换了18650之后啊，这个电池会续航时间会增加。然后呢，这个18650电池又耐用，最少能用个2、3年都没有问题的。试了很多次啊，这2节怎么装都装不下去，那只能装1节了。装的时候必须要带保护板，像这种带有保护板的才可以装下去，要不然你用不回原来的这个，它还是220伏充电的。然后这里应该是4伏电下来，要经过这个保护板，防止过充。现在我们给它套一个右缩套，然后呢再把它装回去。这个电池我已经装上去了，现在我们就把它固定，把点易溶胶给它固定之后吸一下。我计算过了，这个电池是2安时的，2000毫安的。然后这个电流啊，它有2个档位，最大的档位的话，它的最大电流是0.3安，就是说根据计算的话，可以连续放，就是说一直亮可以亮6个小时，那已经够用了，应急用是可以的。现在我们就把它装回去，已经弄好了，看一下，这个是1档、2档，非常亮，就说打到最大档位，它可以连续亮6个小时。本来想装2节的，可以亮12个小时以上，13个小时2节的话，但是装不进去，没办法，只能装1节了。好了，本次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网友的观看。喜欢观看我视频的朋友，给我点关注、点赞、转发，谢谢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